手去到伊目，一年时间超过，日头也伫身边，完全是少年时昏迷，味酸甲味甜。大江的爱写落做伙来音乐才大家的音有情换你来做伙跳舞。伊是日是双水，我有两千八点。我熟悉，记录是是记住咱来老的散步。做伙来，各地各种也是错，搞看让人知。一定一海山，我也想摇滚爱未来。啊！你比赛迄个时阵哇，你当阵你的心情是安怎？迄阵我比了第一集，我就想要退赛。结果咧，无嘛。结果无赛期，一直无赛期。专辑内底10条歌，我要有一条情歌。足久无迄个谈恋爱的经验，所以也无真正去迄个谈一下恋爱看卖，所以我迄阵就去追求一个我介意的一个查某囡仔。就是原底就熟悉的吗？原底就有兴趣。所以你有一条歌叫无酒嘛，对无？无酒，阮伫外口食饭也是安那，会讲啊，你若讲无酒，啊无酒无好啊，咱无好啊。感情好毋知安尼啦，你嘛组团了，你原底一个人，遐费用你家己拢收啊，啊你嘛若组团就死啊，就5个来去分啊。对啊，看有差。所以爱开较悬的。自由自在，充满人情味，这是我对遮的记忆，嘛是我介意这个所在的原因。人生百款，逐工拢有足侪故事伫发生，有的会当写作一首诗，有的会当做成料理，有的会当创作出一首歌，拢会当变做你家己的记忆。即马对我做伙感觉，找到你介意的音乐气味。海味61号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海味61号。人在讲，声乐团的叫做 rock， 啊，我是爱听团的，所以恁会当叫我爱听团的 rock。刷落来全新的海味61号，甲我爱听团的 rock， 会为大家来介绍台湾乐团甲歌手。第一组人是谁呢？对我行知影。我今仔来遮，就是要找一个人资的冠军，伊只穿一双鞋啊，就是我这双。哎，你应该知影是谁啊吧？哎，你来啊！啊！你骑车来，你袂怕伤热吗？阿华，这个所在听讲对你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意义着。因为这算是昆山西研社学长传落来一个，算一个阮的这个习俗。到我这届的时阵，到我这届的时阵，我嘛是会带。那个沿落来就对对，了。带学弟来，学弟啊，朋友来遮。你拍的研究写，逐间大学拢有。你有感觉恁的甲其他校有啥无共？两个冠军拢是恁遮出来。阮较袂去对咧流行行吧，北京县社拢有一个教学模式，也教你讲安那写歌。对。啊，阮较袂安尼，阮当然拢是教基本功。听讲恁的底拍了较高。我是感觉过度教学啊，会互迄个人会变无家己的风格。你比赛迄个时阵啊，我有一个较好看比的一个想法。你当阵你的心情是安怎？去比时阵就感觉无影有遐紧张，无好耍啊，袂使做佚佗啊。迄阵我比了第一集，我就想要退赛。比了第一集你就想要啊？我比啊，我就不想要比啊。啥咯？迄阵
我想一开始去，虽然接触四亚圈嘛，我想要看家己的实力到底。我去第一集彩排的时阵，我就感觉唔对哦，我应该第一集就无啊。结果咧，无嘛。结果无设计一直。无设计，所以你平常时你甲恁社团的社员感情敢好？好，好啊。啊，安怎讲？较早，较早哦，较早啊，即马咧，即马还好。啊，合伯啊，有因为讲你摕冠军，共会安怎甲你吐槽啊？是安怎？我感觉是误会啊。安怎？是安怎甲？我感觉应该是，我感觉其实，我感觉迄种咩讲啊，共辈的迄种竞争心呐，迄种。咩讲？伊拢你们争输赢啊？去争输赢，你你算讲你注册去比赛摕到，有人安尼想吗？我感觉我家己感觉应该是有啊，一定有的啦。对，我感觉就算今仔是我，可能原本是甲我同辈啊，今仔伊比你较厉害的时阵，我家己已经有迄个心内之底不平衡。无啦，我感觉迄拢会当讲会开啦。对啊，迄拢无啥物好，无啥物好顶打，对无？啊，有可能你即摆讲啊感情啊无甲来好，因过我感觉伊是点点啊甲你支持，互你愈来愈强。对啊，愈来感觉家己应该是做会到的迄个气势，对无？对啊。几渐步，徛淡的风雨中，心在乱世小动，一想要做英雄。珍惜的一切，只不过你的面容。我将我心魔拍败，我早就无再悲伤。我放弃你的爱，我的气派拢放下。我要去悲伤是啥？悲伤雨满风飞沙。你问我对倒位来，这无声无做的所在。我只着一片大海，将这世人写成诗歌。心中的迄个囡仔，慢慢已经变偌济，世界变化慢，千拍开你的窗，找生命的价值。你敢问你的心啊，渐渐消失的敢是岁月迄口气，敢也伫你心中，敢抹了有价值。拄着啊，早嘛拢拄着啊，我嘛是拄着啊，闪过迄几秒啊，遐个曾经伤害过我的人，迄粒真心早就不再震动。我的苦衷无解释，悲伤无方式，我面对着挑战，这世界要改变烧酒一杯一杯落后，真切是失去我自己了。我放弃你的爱，我的气派拢放下。我要去悲伤是啥？悲伤雨满风飞沙。你问我对倒位来，这无声无息的所在。我只着一片大海，将这世人写成诗歌。迄个囡仔，慢慢已经变偌济，世界变化慢，千拍开你的窗，找生命的价值。你敢问你
伫你心中，甘我了有价值。不过我阁有一个，毋是我感觉毋是干那我感觉大家应该好奇讲，伫你的社团内底，你就开始你写迄落台语歌吗？一开始无，一开始是写中。啊，啥哪是啥物机会，互你写去台语？因为有一届伫咧社团内底，啊，社员找我做伙做歌，就是合作嘛。啊，我听，我感觉这条会使写台语看嘛，啊，我就写台语。啊，因甲我讲，你写台语敢若较厉害，还是开口较对对啊。自迄天开始，我就开始写台语。开始写台语啊！你家己敢有家己较欣赏的台语歌手？我是听九一，对，啊甲曹屯英啊，hiphop 圈内底的偶像。就是讲你做第一张专辑心来讲，要做这个专辑的进程做了后，你的心情有啥无共款？我比赛前还袂想讲我要出专辑，比了冠军赛迄天，记者访问，我讲，伊迄阵问我讲比赛比了要创啥，我就想讲我要出专辑。哦，他讲啊，讲下来做，讲下来做。哦，啊，毋过其实大部分拢是比赛内底的歌，加是我新的物件入面。啊个新歌写2条新歌呢。啊，参加比赛得到冠军了后。你有感觉你家己有啥物较无适应，还是讲做啥物代志会小可客客？应该是变做较毋甲家己一个人。哦，是哦，踅啊、饲啊啥货，迄个较侪人较侪所在。讲我有诶无诶，你会家己会去家己影响着？我袂，你袂？我等到做爱看。啊，你会去看？我做爱看。你做爱看？那个当作秀。我做爱看有人咧甲我骂无？啊，你看过人甲你骂啊上歹听哩嘛？哦，有人讲我骗钱。因为我新专辑是募资的，募款的。我有写募资达标100，是要拍 MV 的钱啊。是，咱就募款啊，家己看。我这是种向抹黑的感觉。加减看，看下来笑笑就算啦。不过通常我若有受到影响，我拢过半点钟啊，我都无来食。莫小的提醒我要背景，免摕这点来威胁。歹势南部的代表，今摆换我来交接，准备换我出招，摕冠军返去阮兜。看你无才调，徛当家这顿公分袂总阮包。做人会使散食，但袂使无志气。留一杯咱我有够够，迄笔记。做代志七请八请，我为着徛当这个所在已经破山过岭。等下，
话你惊啥即马？莫你决定，来紧的你早晚来，互我扭落讲实，来一切兄弟交互我来信话，这物件偌济对象，第三个来一百个，我穿那要穿土种来，物件你才全部的。Last but not least, the man who comes repping Ayman Lambolan. Welcome to the stage, Aquaman. 你讲我讲话，从时代全部变改，委屈我给你全部忍耐，认真莫想要洗清嫌疑，我是跑遍天下动作。我讲话，从时代全部变改，委屈我给你全部忍耐，较认真莫想要洗清嫌疑，我是。我啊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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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! Everybody! 我啊我。我有一件代志做无法度说的，就像我今仔可能伫遮啉凉的，啊，店内底放我的歌，这我会感觉做解药。你有刚做来就啥我咯？赞袂掉，就讲伊现在要放我的歌，啊，拄好啊，听，你讲看你来随放互你听啊。我有问人伊讲这可能是一个欢迎你来的迄个意思，安尼嘛是袂歹啊，对无？因可能要用别的方式啊，比如讲请我啉凉的。所来，你是毋过要去带我去倒位啊？嘛是对你有一个重要的意义，啊，佮对你有影响的所在嘛，对无？带你来我的家乡东山。东山。这是一个庙呢，撇现寺。你听讲是你自细汉到大汉，你拢会来遮行看看。爸爸妈妈细汉就带我来拜拜，初十才来办老的，迎佛祖，然后做对，还会办到出大场的吗？就是差不多东山市区啊，头前安尼规条街啊，到遮来安尼。嘿，你今仔穿这领 T 恤啊？嘻哈小孩，听你的专辑，其实你嘛无完全拢是用人字的唱法嘛，对无？对你有一条歌爱了伤过分，对。一开始是我想讲专辑内底10条歌，我要有一条情歌，足久无迄个谈恋爱的经验，所以写起来有淡薄卡。我若无啥物恋爱的经验，啊无不如就写这条情歌吼 hip hop， 啊毋过写到尾仔嘛是，就是搁卡掉的啦，所以尾仔就想讲。啊，无真正去迄落谈一下恋爱谈一下恋爱看卖，所以我迄阵就去追求一个我介意的一个查某囡仔。就是原底就熟悉的吗？原底就熟悉，原底就熟悉嘛，算讲原底就有兴趣。一开始咧恋爱时拢会迄落嘛，咱即摆讲做兴趣吧。兴趣。啊，就是想要写歌互伊听。哦。啊，我迄阵就想讲，啊无后壁咱就写来送互伊。顺势就变个为去拍，变个写互查某朋友安尼。吼，对。你是毋是阁有一摆伫现场，就去拄啊好查某朋友伫台卡，你就现场就唱一条唱互听。2摆。哦，毋是单一摆哦，是2摆哦。迄条歌有一个中央有一个干那吉他的声音尔，啊，迄我无唱，迄阵我都毋知要创啥。啊种哎倒啊伫台卡，啊无甲叫起来跳。对。你个查某朋友家己感觉安怎？我无甲讲是因为安尼啊，伊可能感觉我足浪漫的。哦，对啦。
来也有伊。你讲你爱过几个，其实我嘛无知。若有人欺负你的时阵，我是靠山。 心情像无影，无米个无日思，无你的空房间。花开有花谢，等也无你讲袂出嘴的迄句我爱你。我甲我所有愿望说互流星，梦啥梦你伫身边，过去的一切我在风风雨雨当干密滴。我真正想要做你的为亲像伊，我只要我准备去，我爱去世上 baby。放过你的心，我一摆机会做唔好。我是爱你爱到有存，花开的每秒每分，我思思念念的笑容。咱就将所有一切交命运。 今仔海味61号来到高雄的港都，我即马踮在这个所在，进前是兴宁国中的棒球场。进前有一个少年人，嘛伫这个球场遮练球、拍拼、流汗，想要成为一个普罗级的棒球选手。是啥物人呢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马克。你若无笑，讲拢讲兄弟，结果也无笑。无伊无事啊，你也哪拢无笑。无笑就无笑就无笑，讲啊多就无笑。马克，是啊，今仔来到约个遮啦。啊，就是较早国中的时阵，拢伫遮练球啊。啊，你原底就想要做一个棒球选手，啥那甲即马煞变成一个专业的歌手？因为17岁迄时阵，差不多高二吧，高二的时阵，就因为拍球啊受伤，难免。所以你进前你拍球当你是拍啥物位数？头手啊，头手，你是安怎受伤？肌腱撕裂，肌腱断去啊。哦。断去了，你若伫肩胛头遮会伤，较歹好，难免的。啊，就是尾手倒来高雄，我就要拍。
无跑了，我就爱耍，迄时阵差不多14、8岁爱耍，就去夜店，就开始做主持人，就开始踏着这个音乐一条路安尼。听音乐、放音乐安尼。嘿，对，爱听着做者音乐。啊，尾手感觉讲，这个主持人嘛做5、6年啊，就想讲要转职家己做歌看卖，安尼较趣味。安尼较趣味。我有听讲，嘿，你捌出国深造对无？是啊。而且你个迄个期间啊，你有创作了96首歌。是。敢有可能你甲迄96首歌整理你的来做成一个专辑？其实我顶一张就有甲这个歌有几条拢放伫这个专辑内底。我可能就会甲内底，我伫内底就感觉就写我人生中第一条台语歌。我较早袂写台语歌，所以我嘛毋知影写哪，我就有感觉，我就写出来啊。出来了后，就开始咧写家己的故事，感觉讲人生若是有一寡起起落落，对啦，会当去写，互大家参考安尼啦。写出来了后，你听了有感觉，咱就家己放在心肝内安尼。是，嘛会当听了这首歌会留喺心肝内安尼。台语的专辑就交迄个灭火器，一个乐团，一个乐团，灭火器，大真哥，佮交阮阿宽面。搁做伙，搁做一条歌。恁搁做伙做一条歌哦？对，就节目了后，阮搁出第2条2.0的。是哦。是，一条歌等下听看卖。好啊。你离开的一天，我变成无路用的人。伫无你的世界，做人无路用的梦。你离开的一天，我变做上自由的人。伫无你的世界，做人无做了的梦。过做无依无依，生活无味无你，规工无食无啉，阮去过什么所在？吃过对一间店，无用甲三更半暝过来面对我的软正。自你离开了后，什么拢做袂好，一个无路用的人，连甲的阮拢做袂到。若是我搁爱你，哪做袂到？甲车停好，我煞无伫车，阮若无点看手机啊，外口无落雨，思念像落雨声，雨水用袂干，心内想着你的影。经过几日冬，我犹原徛伫这，你会当笑我讲我是小情的人，不是梦着你，甲咱饲的猫仔囝，天若光梦若醒，剩我一个人。你离开的一天。无路用的人，伫无你的世界，做人无路用的梦。你离开的一天，我变成上自由的人。伫无你的世界，做人无做了的梦，剩我一个人。讲你是飘袂去，我有你个创我所决定着我是我。等我天若到不走，伊若真想变来过，请你爱放袂记我。你是风遮尔紧，约不过你，什么受伤留看无花水。我要陪你一世人嘛，无了无正是我无良，这所在点拢当撇。我爱你这彻底，你离开这飘泊，春风来寒风吹，天注定咱无缘。你看我的世界，无你的美丽，我要怎样去体会？你离开一天。你无你的世界，是我无路用希望离开你一天，我就是无路用的人。你无你的世
我来遮，叫我做什么事情？你甲你蛋落海，开玩笑，没，咱袂使凊彩就是，对无？有危险。危险。啊，这是我较早定来的这个基丁啊，算阮老家安尼。阿嬷因兜。哦，你阿嬷因兜。阿嬷因兜，啊，就定定伫遮细汉的时阵遮佚佗。啊，伫渔港头底鱼啊。啊，无就是去食饭。较早爸爸走船的，走船转来2-3年，转来一抓，啊，就会带规家伙仔来食饭。哦，对，所以今仔带你来食饭。哦，对啦，来基丁就来食海产，来食海产。鲜的啦。好，今仔经这间，行内底坐。哇！哦，真澎湃呢。所以你平常时啊，来甲朋友来招就来遮食点海产。哎呀，我的记忆当中就是爸爸去走船，啊2-3天回来就是大家拢会伫这种海产店、餐厅食。哦，恁爸爸去走船啊，走2-3天就回来。哎呀，远洋的，土路的迄种。哦。会掠尾棒的啦。哦。啊，即马。就无日头啊！你嘛挂一支是挂安怎？目睭无神啊！眼我困，我就小甲滴一下。好啦，就是这个态度，甲一个款就对啊啦。你是不是嘛会甲一寡你生活中的发生的代志，甲藏入内底安尼？嘿啊，就像阮刚拄仔讲的，较早较袂想到这啦。像讲啊。写家己的生活，啊写家己是对倒位来安尼，较少。啊，即马这张专辑就会写较侪这种物件。对咧。内底什么有一条歌叫海话。海话就是因为阮住伫基丁，啊自细汉就我迄个港口安尼咧生活。啊，做常常看到海，所以你若心情无好，遇到啥代志，你就会去海边仔行行。你基丁静者，行者，然后叫。海风神一个安尼，很神奇，啊，落去啊行行，所以就做习惯。若拄着代志，你就去海边啊，啊，所以这条歌叫海边。像讲咱来遮，即马来到遮食这个统青的海产，来无可能一个人来食嘛。是啊。所以一定有朋友会来讲，好啊，拢无招啊。所以你有一条歌叫无招嘛，对无？无招。平常时可能嘛无用。对啊，看到阮伫外口食饭时啊。讲啊，你若讲无招，啊，招无好啊，咱无好啊。其实嘛，毋是安尼，就是大家好耍嘛。好啦，就感情好，毋得安尼啦。招了来遮食了后咧，开车无啉酒，啉酒无开车。所以就是来到遮了后咧，还有另外一条歌叫《游轮》嘛，对无？小啉的安尼。小啉者嘛。早嘛是搁爸爸细汉的时阵，叫爸爸做伙来餐厅啊食啊。啊，就会大家叔叔啊、阿姐啊，还是阿伯啊，爸爸的一寡朋友来就啉。我迄啉了，你就看因伫遐咧唱歌啊。哦。是讲开讲啊，安尼做热闹。哦，就较欢喜啊，辛苦咧，有讲唱歌咧，哪有安尼。所以我写用这条歌就是这个画面。就这画面。哦。啊，尾手我家己慢慢啊大汉。就会去真侪无共所在嘛。对。啊，去像较早的生活，较早少年时家己的生活，你刚你装卡来安尼，你就会去表现。即马大汉了后，就讲，其实这种生活，这较是你，你较早就是安尼生活，对。所以我写用的这条歌，就是把这个画面安尼写，大家啉酒，唱歌，啊，伫这个海参大食上起的海产。啊，把这条歌写出，这个画面起来。哦。是这第什么名？下坡你就对我行，你的歌曲帮我，莫搁一直想，莫搁搞我声，去做人莫搁白插话，故意甲，当作是该自然。走嘞个走嘞，那样做摇拢摇袂停，摇袂停。亲像人往你对面坐，是倒一个，倒一个。互你甘愿你喝落杯，一种的你敢会使？
跳袂好，跳袂彩，佚佗歌是较厉害。亲像大顶无村啊，无可能有一个就出线。搁一杯予他，搁一杯予他，为别阮好我，你的人教予我。我不是意外人，我是甘愿爱你的人。这种感觉若是过了，紧慢慢的我要倒找。小姐你着继续摇咧摇咧摇咧，安尼才会飞。你若有了解我的心意，我的颔棍你着揽袂，我的颔棍着揽袂，若要摇咱就无咧等咧。小姐摇咧摇咧，摇咧摇咧摇，看伊摇咧摇咧，摇咧摇咧摇，一直摇咧摇咧，摇咧摇咧摇，小姐摇咧摇咧，嘿，做伙甲摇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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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姐甲摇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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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摇大力甲摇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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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摇小姐甲摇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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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摇。出国深造进前，甲出国深造倒转来了后，是，你讲写歌的态度，甲你的一寡想法淡薄仔无共款，是安怎打位无共款？较早写的物件，我会去想讲，别人安怎甲我看，啊，别人是安怎甲我看我这个人，我有缘投也无缘投，好，对，较假歹啦。对，啊，但是其实买手较大了出来了后，袂记想遐个代志。我今仔做啥物风格，是我做啥物款的歌，迄拢唔要紧。我就是一个要写歌的。对，我甲角度小可调整，小调整一下。所以想法就无同。啊，像台语这张就是我用一个风格叫 FOB。FOB，非洲的。啊，我就想讲，一开始介意听啦，因为天气，阮遮天气热，是。啊，就介意听种较热带。啊，非洲的。啊，非洲的买手了后，看因安尼唱，敢若甲台语，我想讲用台语去写歌。阮咧做这张专辑的时阵，拄着一个问题。啥问题？我要做这张专辑，互听起来像安尼 FOB， FOB， 听也是足非洲的安尼啦。但是讲，我其实我咧做台语歌，有这个问题出来。啊，买唱我知影你的意思。我就讲台语歌。因为你一个对口，一个腔啊，轻声是安那，你袂使甲放互过安尼，甲说过安尼袂使。你讲台语就是爱甲讲好清楚。你台语的创作甲华文的创作是完全无共款的，对无？较无共。理念较无共。啊嘛是有人嘛是较着我唱起来啥物感觉。啊，我是较着讲起来啥物感觉，因为我从细汉讲遮的台语就是听阿嬷。爸爸，对。啊那小可音小可歪啊，我就你讲来叫。比如讲无共，我就讲无共。无共，是这个音嘛。啊你若唱无共，嘛有这个腔。无共，可无共款。你若叫我讲，你若唱讲无共，安尼就叫我讲无共是无共款。但是我选择就是讲我。至少讲起来，我会顺，啊袂介叫安尼。你家己爱听到你家己袂歹呢。反正袂歹啊。反正袂歹吼。所以，IB 60岁的观众朋友会当去网络上去听我的歌。一定拢会使啦，对吧？系啊。你今年去比赛当时是熟识一寡朋友。对。啊尾啊，是毋是你有去组一团？我去组一团。组一团，甲一个人。有啥物无共？
其实唱话嘛不同啊，就是讲咱做一段是内容是较杂甫，像杂甫生做伙啊。啊，我家己做是做台语，像咧 F.O.B 的这惠州的这个风格啊，所以较无啥有相共啊。组团了后，你的歌是要部分就爱做一寡分配。嘛袂啦，迄嘛是讲我另外一面的表现啦。系啊，比如讲我。咱人拢有过来的面嘛，有可爱的一面，有颠倒的一面，迄就是我爱耍的一面。哦，就是像迄国中安尼，咱同学。对啦，大家做伙落有一寡无共款的刺激，啊来做出个无共款的表现出来安尼。啊，进前大家人拢是要组团了后，就想讲要家己要出来出一张唱片。啊，你想要你一个人唱一个，你想着讲要家己做。要人组团，嘿啊，要人夹啊。那是讲也是缘分啦，咱去参加这个比赛，回去就熟悉一寡迄个，咱讲嘞六个熟过的，六个熟过的，嘿。无啦，就有缘啦，啊，有缘啦，啊，就熟悉。啊，想法嘛差不多嘛。嘿，对啊，节目就是安尼做，啊，效果袂歹，阮就搁继续做。安尼哦，啊，你感觉想过？啊，恁即马组团了，你原底一个人，你去。做一场表演，遐费用你家己拢收啊！啊，你妈若组团就4个啊，1部的来去分啊。对啊，敢有差？所以爱开较悬的，可以甲咱支持者。爱开较悬的。我嘛唱较少，唱较少，袂较袂遮忝。得算讲是讲，大家做一个分工了对。对啊。哦，好。今仔非常欢喜，咱海味61号会用请到马克。是。互咱度过充满海味的一天，哦，啊，这菜来，拢开来足久啊，应该拢凉去啊，总共爱开始食。好啦，所以海味61号，咱去期待后摆看谁要来，吼，就安尼，先食。歹空的，家囝无毛小吹，心嘛酸的，讲我无少，安尼阮要过。你出细汉做伙大汉，算囡仔伴，做别个共体，是甲无甲你笑名，就无要帮我刷。安尼啊，请花可开始啊，一拖搁讲落就才死啊，明早一定会笑你啊，你的电话就会记车，你若无笑，讲拢讲兄弟。事啊，你啊哪拢无笑，无笑就无笑就无笑，讲我这就无笑，你无笑啊！去到这一是感情，我若有笑，你也无用。昨摊我甲你坦白讲，拍情拍甲你拍好心。好啦，连到找你来做两节，甲你传讯息，莫甲你敲电话，另纸交代好，我插你，迄个一届要坐两个，搁开始啊。个讲落就才死啊！明早一定会笑你啊！你的电话就会记车，阮若无笑，讲拢讲兄弟，结果也无笑，无伊无事啊！你啊哪拢无笑，无笑就无笑就无笑，讲啊这就无笑，你无笑啊！你若无笑。今仔日甲阿宽面，还佫有马克开讲，我伫因两个身躯顶看到一种坚持，嘛感受到写歌这件代志是安怎去影响到因的人生。就即马阿宽面的音乐有足侪人喜意，出名了后，煞去影响到伊家己的生活，无法度亲像以前安尼自由自在，结果
伊即马拢毋敢家己一个人去洗牙齿。马克因为出国深造迄段日子，家己受了真济，就开始用台语来创作，将家己心内的话，还有故事写做歌曲，唱互大家听。你若听到因的歌，你就了解因的想法甲心情，还有因对即马未来生活的态度。这就是阿夸面甲马克。